或者風颱把位當日接近，不過因為外圍環流沉降影響，今仔日氣象署也是有針對南部甲東部部分地區來發布高溫的資訊。佇咧花東縱谷甲金門地區有可能會透會小風。另外，全台灣除了南投以外，也攏總有發布強風特報，就要嚴防樹仔倒去，也是空放颱風性甲歹去落落來。而且，尤其是沿海邊境的風速可能會達到14級以上。佇咧宜蘭到屏東的沿岸，攏有發布起大鷹的警告，請民眾是千萬都唔通去海邊啊！接落來，咱嘛趕緊來聽氣象署佇早起針對這風颱把位上新的說明。中央氣象署持續針對八位颱風發布海上、陸上颱風警報。首先，我們先來關心這個颱風目前的動態。目前颱風的位置大概距離台灣大概還有700公里左右的700公里左右的距離。預計它將持續會朝西北的方向往台灣的方向靠近。但明天的清晨，它的中心將會距離台北大約只剩下300公里左右，所以它對我們的尤其是陸地上面的威脅是正在逐漸的增加的。所以我們在稍早的5點半已經發布了海上、陸上颱風警報。那目前早上8點半的警戒的位置，我們可以看一下，在台北、新北、基隆、宜蘭、花蓮地區都已經納入警戒區。另外，在海上警戒區的部分，在海峽的北部、台灣北部海面、東北部海面、東南部海面以及巴士海峽都在警戒的範圍之內。那到了明天，颱風逐漸的再更接近我們，來到台灣的東北方的近海的時候，我們可以注意到，基本上各地的浪高又會再更加增強，北部海峽北部以及東部海面都有可能會出現3到5公尺以上的浪高，甚至北部的近海、北部的海面都有可能會出現10公尺以上的浪高，這樣的狀況會一直持續到明天的晚上才會慢慢的減弱下來。從今天白天開始，各地的雨勢就會慢慢開始增加起來。首先是北部地區、宜蘭地區以及中南部的山區，慢慢都會開始有一些間歇性的大雨。到了今天晚上以及明天的白天，是這個颱風對我們的雨勢影響最明顯的時候，所以北部地區、宜蘭的山區以及中部的山區都有可能會出現局部性的豪雨等級以上的降雨哦。另外，其他地區也有可能會有一些間歇性的豪大雨，這樣的雨勢可能要到禮拜6的晚上才會慢慢的緩和下來。